台北贵妇很爱的。那这个店你应该是赚的蛮多的哦。你就是云林的贵妇。奶酒，奶酒做功课，不能这样随便乱开。哦。你不要卖我，你请我喝啊。那我光是喝这个是有一点在喝清酒的味道，这应该不会醉。云林，对，我们这趟就是寻找云林之光啦，我们现在就要来从找这个云林发迹厉害的店，但其实它已经在全台各地都有一些分店了，但我们要来找原始。云林是创始，没错，从这边发迹的。天下无难事，只怕普通人。所以现在全台都有你的店，你应该是赚的蛮多的哦。几家分店？哦，没有啦，就三家，目前还在稳定的拓点中。自己一家吗？我们这里是自己。哦，他是慢慢要开拓。对，他是慢慢来，慢慢来。哎、啊，你这边招牌的是什么？我们招牌就是绿豆沙牛奶。绿豆沙牛奶是不是？好，那我一杯绿豆沙牛奶。好，阿爸。我推荐你杨桃子柠檬，因为它夏天比较清爽。漂亮。我最爱杨桃子，而且我自己喉咙有点不舒服。停停。冰沙哎、欸，因为他刚刚这样子讲，感觉就是他那个杨桃跟那个糖度已经调好了，对、嗯，对不对？然后我很少看到绿豆沙牛奶还可以做有点像渐层的，因为刚刚拿到的时候下面是牛奶，它绿豆沙在上面，所以这样稍微摇一摇摇，就会很像那种之前很流行的那种珍珠奶茶，黑糖珍珠奶茶，就会旁边是这样渐层下去的那种漂亮的感觉。我觉得杨桃加柠檬很好喝，对，夏天来喝是这样子的，因为以往的杨桃是只有咸跟甜。现在多了一个酸的味道，对，特别。你的呢？哎、欸，你的好稠嘞、欸！我很用力吸的，还到这里而已。它叫做绵密，可能三天没有竖了起来。扎实的口感呢、欸，巴克冰块没有过，但是你吃到嘴巴里面的时候，它没有那种碎冰块颗粒的那种，所以咬起来的时候也不会不舒服。吃到嘴巴里面的时候，你会觉得它的确是冰沙没有出，但它很细致。然后吃到里面的时候，你会觉得满满的都是那个绿豆，全部去这样子。浓度非常高，非常高，打得很稠，甚至搞不好还不加水的那种，所以会非常的难吸，因为它很扎实的口感，扎实感，这样会觉得 CP 值很高，什么意思？毕竟你也守身如玉一阵子。哦，那我不知道，我没有在做绿豆沙牛奶，但是牛奶也很好喝，你有特别挑吗？有，我们就是用纽西兰进口的牛奶这样子。哦，我们不是奶精，对，我们就是奶粉纯牛奶的，对对对。因为这个奶味喝下去是很明显的摩港呢。女人，通人，真的果然厉害。现在开始期待第二家了。很像美式餐厅哎。啊？有这么多东西可以点，你看你可以点泰式的酸辣鸡啊，然后它也有全部凑在一起的，也有小朋友可以吃的那种。啊，鸡块餐什么都有。它其实就是又有点接乎我们那种道地的咸酥鸡，连四季豆都有，炸香菇也有，玉米笋也有。你这个如果有人办 party 或下午茶的话，我觉得应该会蛮多人都喜欢。对，我们很方便。啊、就外汇公司的嘛。对，那今天推荐我们是什么？推荐我们的中式鸡排。中式鸡排，它是我们的主打，因为它整个鸡排发开，汤汁会滴下。哎呦，堪比小笼包的概念。打岔一下，啊，你中式是像小笼包，啊美式的鸡排是像什么？美式的话，它是属于比较嫩的肉质是比较嫩的，然后因为我们对，那因为我们中式它有带鸡皮，所以我们的汤汁会保留，所以外面比较没有吃。就我看起来，两个都有带鸡皮。对啊，因为我这样看，美式是去掉的。那你这样子我不服，可能要用显微镜看呐、啊。来了，上桌了，各位。中式的、美式的鸡米花跟鸡块，哇！他们特别跟我们强调，这个中式带鸡皮，你知道一咬，它就会出汁，它会爆汁，就像小笼汤包一样。哦，咻！哇、哦，真的，哇，真的有汁呢，他们有开玩笑哎，然后特别香。通常这样子放在一个怎么讲盘子上面的话，这边都是油，但它这个上面不是油，它是肉汁。嫩到爆，也很脆。它拿起来，它是还比纸袋长，跟比纸袋大了。
然后它的厚度，因为肉是厚的，它不像有些是做的它长，可能它会打得很扁，把肉打开得很扁，拍得很扁，对，然后让它看起来很大片，但没有，它就是真材实料，就这么厚，而且一撕开，哇，真的是满满的汁呢，都在里面呐、啊，它锁住它的肉汁，正浓、哦。而且我觉得它那个外面的那个面衣很好吃，很酥。对，面衣有调控味道。对，它的面衣是我自己特制的那个面粉上面用的。哦，难怪。还有我们知道里面肉的腌料也是我们自己特别发的。有。难怪可以开这么多家连锁店。来喝这个，这个花。哎，老板娘，人很好，给我们韩式辣酱跟泰式酸辣酱。但我刚刚两个都偷偷试了，我觉得韩式辣酱得分耶。哦，闻起来就是那种。甜辣甜辣的那个味道，没有，它刚好有韩式辣椒。哇，那个，和它前面的那个甜好像没来是什么的那种酸甜酸甜的感觉。它是我们自己特调的，所以你有什么变？你有什么不是自己特调？它就是要做的跟别人不一样，让外面买不到，可以在烤出脆脆的烤。所以除了它的这个酱料很独特之外，我都忽略了它的鸡米花其实很偏大颗哎，而且大颗之外，它咬下去，它连鸡米花也是有肉汁的哦。通常我们鸡米花看到可能要两块，甚至到三块才会有它一块这么大，但它这个肉相当的扎实哎。一般的鸡米花到外面啊，就是其实面衣大过于肉，真的没什么肉，这边就是肉大过于面。对啊，再来 OK 美式，我跟你讲，最喜欢吃鸡翅。好。哇！你刚刚说中式跟美式差在哪里？中式是我们的主打，那美式……那你的上面有皮，都有皮呀、啊，不一样，你先试试看才知道。难道这是你特调的面衣做的像皮一样？美式，它的皮特薄。特薄哦，薄到他觉得这个皮应该不是皮，可能只是面衣而已。我们不喜欢让客人吃到太厚的面衣。所以这样子刚刚好、哦。你都喜欢超薄的口感吗？0.01是没有到那么讲究啦。我刚刚说刚粉。但必须讲，它这个鸡腿吃下去 juicy 到爆炸呢。我的鸡翅也是。对啊，它 juicy 哇。嗯，太嫩了吧？哎呦，皮薄肉多。对啊。嗯、好嫩。这个咬下去。它快一剥一剥一剥看，刚刚外面感觉没有那么多，肉一咬开就是哇。太水了吧，中焦子的。我觉得鸡米花可以加韩式辣酱，鸡翅膀适合加泰式辣酱，不知道为什么，我们各有爱好。哦，对，它就是属于了，是原味，这已经蛮有它的味道，因为现在有很多炸鸡啊，他们其实吃原味。你说盲吃，你就可以吃得出来，他们各有他们特色的地方。但他的面衣也会给你不一样的味道，他们有在放在里面那样一直腌制的那种感觉，他们自己专属的味道。对，所以喜欢吃重口味的朋友，就可以看你自己喜欢什么样的风格，喜欢泰式就加泰式，韩式就加韩式。啊，中间这个是比较是沾鸡块的糖醋酱嘛。哦。老板娘很贴心，因为他们知道我们这集就是要介绍云林之光，还有要准备一个特别的甜点，也是云林之光。台北贵妇很爱在南山微风有创点的和田顺奶酪。哎呦哎呦，它有很多口味。是你朋友吗？也不是啊，但是我是爱好者。哦，你就是云林的贵妇，对不？就是你 push 他上去的，但是真的好吃，而且它都是要炖煮5-6个小时，它才有办法。奶酪吗？我需要面。那我来吃吃看这个招牌的好了，等一下吃完招牌再来吃他们这边云林用在地云林的花生做的花生口味。哎呦，我喜欢哎，我觉得这个，哎呦，这可能原味的吃起来，我觉得它的那个乳味就蛮重了，因为我觉得这个刚好，那不要不要说，当你把整个奶酪这样吸进去的时候，舌头抿完之后。停留在口腔里面的是那个牛奶的香味，一种醇厚的乳香味，然后这时候会再从鼻腔出来，就很舒服哎、欸。这是看花生的，好，而且花生的其实用肉眼看就看得出来，在它这个里面它都看得到一些些那种花生的颗粒，很细微很细微啦，但颜色也不一样。它这个是到时候要这样烫，给它卡了啦，它会有点像，它会有点像布丁一样啊。就是像颗粒的，对对对，像布丁一样，下面是焦糖，它是在下面，但这个就是下面是颗粒再更大一点的花生。哇、哦，很香！花生咬下去的时候，还有那种细的颗粒，会增加一些口感。那原味就是那个牛乳味超浓。可以。
各位观众，我的是清酒口味。哇塞，奶酪做清酒很酷呢。怎么会把清酒跟奶酪做在一起？没想过，奶酪感觉都是偏甜的，加酒。你说加奶酒，好像还想不到，清酒有点酷。出我意料之外，酒感重，闻起来很重，你闻到吗？有我在挖出来的那一刹那，对，奶那个奶酪的后面，对，在你的那个嘴巴里面停留大概十秒钟，那个清酒的味道就出来了，就出来。啊，这个是全部很明显，酒精的那个冲击性没有来的，它清酒的那个香味跟甜度高，是不是有点像酒酿或什么的？对，它是那个，它是那个味道比较重，所以它就是这个香味的感觉。嗯，哦，它有个后韵，但我光是喝这个就有一点在。喝清酒微微的感觉，这个应该不会醉吧。Freedom, yes it's right. Freedom, start right now. Freedom, get your freedom tonight. Freedom, 美食资讯随摇随到，新功能独家优惠卡。让你吃到玩到买到 CP 值最高，还能整集重看，挑名店好物哦！时尚玩家 APP 赶快下载哦！